加姐弟酱油就好吃了，放酱油就好吃。哎，韵姨，你的手相不错，是个有福之人呢。姑娘还懂看相，来来，坐下说。 家父是个相士，我自幼耳濡目染，对看相也略懂皮毛。太好了，那劳烦姑娘替我看看。云姨想看什么？财运、姻缘？看姻缘吧。好。云姨啊。 我看你半生坎坷，只怕未得善终，这姻缘嘛，也早就化为飞灰尘土了。姑娘瞎说些什么？我夫君仍在，琴瑟和鸣。你说这样的话，分明是咒我。想说什么？想说什么？分明是在咒人家，咒人家。哼，缺什么才问什么？你夫君仍在，可你却不在了呀。 你这小姑娘好生奇怪，怎么净说些……我今天不与你计较，你快些离开吧。怎么样，母虫受制。 你们也只好闭嘴了吧。怎的这般样痛，你对我做了什么？只是放了点杀虫剂而已。你这周滩可得好好清扫一下。臭丫头，为什么只有你不肯吃？ 生意的，婉约如我，可从来不跟人打架哦。因为在跟我动手之前，对手就都死了。